好，同学们，今天讲一讲包钢第三个阶段高级。这个高级不是说水平要有多高，就是给自己制定计划的这个，当然水平也要到达一定的门槛了，但是就是要会给自己制定计划，好吧？你像我今天给自己定一个什么计划？我想恢复一下自由的体能，同时呢，把我的动作搞好一下。那我连续欧八百米吗？不，那我游16个50米1分钟爆杆吗？不，在这第三个阶段，高级阶段，我们把最后一个变量加上去，就是分组，16个50米1分钟爆杆。可能我游到第10个或者是第12个，我因为没有力气而导致动作变形，所以我把这16个分成2组，2组8个50米，这样子中间休息一下下，从一种喘不过气来的状态变成仍然在喘气但是可以游的状态，中间放松个50米就差不多，以这样一种方法来吃掉这个计划，又不降低自己的标准，这就是高级，是吧？好，接下来就是800米，把16个50米1分钟爆杆分成2组，8个50米1分钟爆杆，游完一组中间放松50米，再有一组的计划，1分钟出发。注意，这个是要注意好动作游，所以速度呢，我们就规定一个比较长的时间，比如说45秒。就可以了，好吧？1分钟爆杆游到45秒以内。嗯，还不错，国标。国标。
没，刚才没怎么注意看。啊？刚才没注意看。哎，棒棒的啊！啊，棒棒的，稳。我不是很稳。还有一个，有了吗？好了。大哥五十米，地狱组完成，上升五十米。
待会要有第二组的话重新回表一下，我停表了。啊？我有第二组的话重新回表，我停表了。你停表了？嗯。好吧。直接叫吧，就预备走，然后计时一样。嗯，你看见吗？我看见了，你看进去，你别管我。你喊预备走啊。嗯。等一下，我刚游完一组，放松了50米，但是现在还是喘气，对不对？但是又没有那么的喘了，没有那么的累了，哥，不要放松到自己气都不喘了，那就没什么效果了，等于说是分太嗨。OK， 来吧，备走。就出发。好，我来喊啊，5秒，备走。备走。5秒，备走。
五秒，准备，备，走。五秒，准备，备，走。还两分钟。对。五秒，准备。备，走。五秒，准备，备，走。十秒脉搏，三十一，哇，我的心脏好年轻啊！啊，停一下，我先去放松，等一下还有话要讲。以上就是我为第三阶段高级包杆练习的一些做的一个示范。这个800米我是分成50米游的。分成100米、200米都可以，是吧？原则上我们是不要求初学者分成400米了，400米实在是太那个长了，400就不要包杆了，好吧？然后有的同学，这里我教大家的不是一个具体的这样的计划，而是一个套路。比如有的同学
觉得800米不过瘾，他给自己布置的体能那个总量是2000米，那这个可以怎么搞？分成50米，40个50米，你可以分成4组，可以分成2组，是吧？4组10个，2组20个，你也可以分成20个100米，分成4组，5个100米，2组10个100米，分成200米，2组5个200米，都可以，是吧？一个套路。希望广大的想要通过游泳去锻炼身体或者是减肥的同学们早日脱离一下水就只会长游1000米，是吧？1000米满足不了，就1500，然后就2000，然后又2500，这样子早日脱离那种苦海，都到包干练习这一个苦海里面来折腾，至少性价比高嘛，好吧，就这样。